毫无疑问，索尼 ZV-10 Mark II 是目前最好的拍视频入门机，但是它真的值得你花将近7000块钱去买它吗？那在实际使用这个相机拍摄了一段时间之后啊，今天这期视频我会从画质表现、机身设计、交互体验这几个方面详细的向你分析这台相机的优点和缺点啊，顺便还会聊聊这次跟相机一起发布的这颗新的套头二代。那希望看完今天这个视频，可以让你更加详细、具体、真实、彻底、全面的了解这台相机的所有的一切，帮助你做出最终的购买决策。在2024年拍视频，你很难绕开索尼的 ZV 系列。这个系列诞生于2020年，第一款产品叫 ZV One， 它是基于索尼的黑卡的一个改进版，强化了视频拍摄功能，弱化了拍照功能，目标人群是视频博主或者 Vlogger。 那在此之前， ZV 系列有三款卡片机，一款半画幅相机，一款全画幅相机。那这些相机呢，我都有制作过详细的视频节目。而前段时间我们终于迎来了这个系列的第六款产品 ZV-10 Mark II。Mark II 这次最大的升级是采用了一块新的2600万像素的传感器。你可能会好奇，这块传感器相比一代有哪些提升，画质表现到底怎么样？那最大的升级其实主要体现在视频拍摄方面。首先，这新旧两台相机所能拍摄的视频帧率是不一样的。一代可以拍到 4K 30帧，还会有比较大的裁切；二代可以拍到 4K 的60帧，只有轻微的裁切。显然，60帧的视频在呈现动态画面的时候看起来会更流畅，可以给你的观众更真实的体验。那这是30帧的视频所做不到的，也是我想要升级到二代的一个主要原因。第二个不同是 4K 视频下的果冻效果。一代会有夸张的让人不适的扭曲感，二代则几乎感觉不到。如果是固定机位的拍摄，果冻效果其实不会有太大的影响，但如果你需要在户外手持拍摄，尤其是手持 vlog 拍摄的话，这个影响会非常的巨大。果冻效果小的相机会给你的观众带来更好的观影体验，对拍摄 vlog 而言，这个升级非常有意义。那第三个不同是画面的细节，两台相机在清晰度方面的表现比较接近，一时二代可能会好那么一点点。那更大的区别是颜色啊，一代对肤色的呈现明显偏红，二代就要看着自然很多。那除了 ZV-10 Mark II 之外，索尼之前发布的6700和 FX30 也采用了这块传感器。那么这三台相机的视频性能会有哪些差异呢？首先是一个很容易被忽略的性能表现，画面裁切。这个区别我认为是对 Vlog 拍摄影响很大的一个点，需要大家重点的关注。那根据我的测试，索尼 ZV-10 Mark II 在拍摄 4K 30帧视频的时候，大约会有 1.1 倍左右的裁切，而在拍摄 4K 60帧视频的时候，又会有 1.1 倍左右的裁切，叠加之后大约会让你损失2毫米左右的广角端的视角。那这个确实会让人有点不爽，但也还可以接受。在使用超广角镜头自拍的时候啊，视角还是挺舒适的。可是一旦你开始录制这种边走边唠嗑的视频形式的时候呢，你会发现，我的妈呀，画面怎么这么抖。而当你打开相机的防抖功能选项时，会发现标准防抖功能是灰色的，因为这台相机它不支持机身防抖。不过给它装上这种带镜头防抖的镜头，就可以打开这个选项了。但实际的防抖效果只能说有所改善，但改善不多。出于好奇，你可能会切换到最上面的这个增强防抖选项，防抖效果确实明显好了很多，画面终于不抖了，观众也不吐了。但你又会发现一个新的问题，就是自拍的时候头咋这么大呢？是的，在 ZV-10 Mark II 上开启增强防抖会带来非常严重的画面裁切效果，使用套头自拍的时候会裁到只剩下一颗头。而即使使用现在最广的 10-18 镜头来自拍，画面的视角也只能说勉强够用。而对比一下索尼的 A6000 和 FX30，同样都是增强防抖模式，这两台相机的自拍视角都要舒适很多，因为它们的裁切更小。所以如果你有手持 vlog 拍摄的需要需要更广的拍摄视角以及更好的防抖效果，那么索尼 A6700 和索尼的 FX30 体验会好很多。而 ZV-10 Mark II 在同样的防抖效果下会损失更多的广角端的视角。怎么说呢，作为一台定位 vlog 拍摄主打 4K 60帧拍摄的视频机，你只能在广角视角和防抖之间二选一，二者不能兼得，这真是一件让人很遗憾的事情。第二个不同是视频拍摄帧率。FX30 和6700都可以拍到 4K 的120帧，虽然这个规格下会有比较大的裁切，但是画质表现其实也还可以。
很适合用来拍摄一些 B-roll 画面，但是在这个 ZV-10 Mark II 上，这个拍摄选项就被移除了。如果你想要拍到120帧，只能把分辨率降为 1080p。 但我个人觉得 4K 120帧的拍摄有当然最好，没有的话其实 4K 60帧也能接受。第三，过热管理能力。拍摄 4K 60帧视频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会过热。那这三台相机里边只有 FX30 是内置了散热风扇的，它的过热管理能力也是最好的。我在使用这台相机的一年多时间里边，从来没有因为过热而中断录制过。那6700和体积更紧凑的 E10 Mark II 谁的表现会更好一些呢？那我测试之后的结论是半斤八两，这两台相机都会因为过热关机，但是 E10 Mark II 的表现会好一些，可以比6700多拍那么五六分钟。最后就是这三台相机画质方面的细节差异，6700和 E10 Mark II 的表现接近，看起来都是更清晰锐利，FX30 的画面会看着更虚那么一些。那这个是因为 FX30 定位的是电影机，它给到的这个素材是没有经过太多机内的锐化处理的，可以给你更多的后期的空间，而且 FX30 的画面也会看着更干净一些，噪点更少。但是对于普通用户而言，它的直出效果可能就没有6700和 E10 Mark II 那么的讨喜。那至于 1080p 的画质表现，ZV-10 一代观感是最差的，画面看着会有颗粒感，E10 二代和6700的表现是一致的。OK， 那现在是索尼的 ZV-E10 一代和二代同时录制，我们来听一下两台相机在户外的这个麦克风的收音效果是怎么样子的啊。OK， 那现在是索尼的 ZV-E10 二代和索尼 A6700 这两台相机，我们听一听在同样的这个户外环境下，同样的距离啊，谁的声音会更好听一些。所以如果对这四台相机的综合视频性能做个排序的话，最好的是 FX30， 其次是 A6700， 然后是 ZV-10 Mark II，最后是 ZV-10 一代。那拍照方面，这三台相机的画质是比较接近的，只有 FX30 的画面看着会虚一些，那拍照体验最好的是索尼的 A6700， 因为它有机械快门，有取景器，还有机身防抖，那这些功能都可以增强你的拍照体验。那 ZV-10 这两台相机主打的是视频拍摄，拍照体验就比较一般了。而到了二代这边，索尼更是进一步去掉了它的这个机械快门，让它变成了一台更纯粹的视频机。你当然可以用它来拍照片，但我个人觉得它更适合拍摄一些偏静态的风景、特写或者是建筑类的题材，不太适合拍摄一些运动的物体。至于 FX30， 你看它的造型就知道它就是用来拍视频的，它的拍照功能甚至都不支持连拍，所以就更加的不适合拍照片了。所以拍照体验方面，我个人的排序是索尼 A6700 大于索尼 ZV-10 一代，大于索尼 ZV-10 二代，大于索尼 FX30。索尼 ZV-10 二代的外观设计猛一看跟一代很像，但仔细对比的话会发现很多的变化。首先是这个相机换上了更大的电池，续航表现比一代也有所提升。那因为电池变大了，手柄也跟着一起变大了，上面的这个纹理更密集，握持的体验比一代也好了很多。机身表面的材质变成了更耐脏的哑光黑色，近看的话会有一点磨砂感。这台机器的开关变成了这种拨杆式，一代上切换拍摄模式是这种反人类的按键轮巡式。现在相机是视频拍摄模式。那请问现在相机处在什么拍摄模式？那到了二代上换成了这种滑动切换方式，左滑拍照，右滑拍慢动作，停在中间是拍摄常规的视频，使用起来非常的方便。它的存储卡槽从底部的电池仓移到了相机的侧边，取卡变得更方便，而且卡槽也进行了升级，支持更高速的 SD 卡。它换上了一块像素更高的屏幕，画面的显示效果更细腻了一些，屏幕的顶部还做了这种防磕碰的处理。那这台相机我个人最不满意的是它的这个跟一代一模一样的菜单键的设计，作为一个使用频率很高的按钮，尺寸小，手感差，感觉设计上真的很随意。那如果你拿着这个相机去跟索尼的 ZV-10 做比较的话，你会惊讶的发现，除了一些细节上的不同之外，两台相机竟然如此的相似，可以说这就是一台小号版的 ZV-10。交互体验部分，这次二代最大的改变就是终于换上了索尼的新菜单。至此索尼的 ZV 系列也终于全部都完成了新菜单的换代。那这套新菜单用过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它有多好用了，那这里我还是帮在用一代的朋友简单的说明一下新菜单对我们的日常使用有哪些影响。第一个直观的感受就是快，在一代上我们快速切换这个菜单或者是翻页的时候能明显感觉到卡顿和延迟，那这个在二代上基本上是不存在的，所有的操作都行云流水，没有任何的拖沓，非常的爽。第二，支持全局的触控操作。那在一代上你只有在对焦的时候可以通过
这个屏幕来实现一些焦点的选择。那在二代上，你基本上可以通过屏幕点击来实现你绝大多数的操作。那这个对于屏幕翻转过来之后自拍的操作啊，尤其的重要。那在一代上你就只能盲操。第三是更加符合逻辑的菜单结构，简单点说就是找一些拍摄功能会更方便，更加的直觉。而且随着新菜单的升级，你还会获得一些新的功能，比如说新的照片风格、电影感 Vlog、 SCD Tone 这些功能。相信我啊，这套新菜单绝对是除了相机的性能升级之外最提升你使用体验的一个变化了，真的要比一代的那个菜单好用太多了。最后回答我视频开始的问题，这台相机值得你花将近7000块钱去买它吗？那我认为是值得的，因为在这个价位可以做到拍摄 4K 60帧的视频，优秀的画质表现、细节、动态范围、出色的对焦、丰富的镜头群，我们暂时还找不到第二台可以和它竞争的相机。但我个人还是觉得它目前的定价偏贵，跟6000没有拉开很大的距离。那以我买索尼相机的经验，如果你愿意等上那么半年或者一年的话，这台相机的价格应该还是有很大的下落的空间。那如果大家最终买了 ZV-E10 Mark II 的话，我这里也有一些自己在使用的配件给大家推荐一下。那首先推荐的是这款外置的相机散热器啊，它可以直接装在 E10 Mark II 上来使用，来解决长时间录视频会过热的问题啊，可以让你一直拍视频拍到相机没有电也不会过热啊，强烈的推荐。然后是这个 Vlog 三件套啊，它包含了一个多功能的手持三脚架，可以解决你手持和固定机位拍摄的问题，一个口袋补光灯来帮助你在暗光下拍摄或者是产品补光，以及一个指向麦克风啊，可以让你获得比机身更好的收音效果，特别适合人声的录制。那你现在听到的声音来自于索尼的 ZV-E10 Mark II 机身麦克风录制的声音。那你现在听到的声音来自于我在使用的这款指向式麦克风录制的声音。 FZ100 电池套装，它包含了两块电池、一个充电器，可以让你彻底的摆脱续航焦虑，痛快的拍上那么一整天。摄影单肩包啊，我平时出门最喜欢使用的单肩包啊，可以轻松的放进一机两镜以及各种拍摄配件，内置非常丰富的收纳空间啊，防水防晒，皮实耐用，而且背起来贼好看。落地三脚架啊，这是我出门拍摄必备的工具啊，展开之后可以拍全身，收纳之后可以塞进包里边，云台非常的丝滑，支持横拍、竖拍、俯拍，支持快拆啊，手感极佳，携带方便。那上面这些配件都可以在我们的官方店铺极地手机淘宝店中购买，那感兴趣的朋友欢迎淘宝按店铺搜极地手机来找到我们进店咨询，也非常感谢大家对我们频道和店铺的支持。那这次跟 ZV-E10 Mark II 一起，索尼还发布了一颗新的镜头，那这颗新镜头从呈现画质方面啊，跟一代其实没有太大的区别，主要的改进是外观的设计以及增强的视频拍摄功能。比如新的镜头采用了这种哑光的黑色，跟 E10 Mark II 的机身颜色是一致的，它的材质更加的防滑，也不容易留下指纹。但是新镜头的这个卡口从金属变成了塑料，虽然让它的重量减轻了许多，但是可靠性要比一代差。那拍摄功能方面，我认为最有意义的是新镜头可以在变焦的同时实时的进行对焦，所以它可以让你拍摄出更好看的、更丝滑的缩放镜头效果。而使用一代拍摄的话，就会有一个先缩放后对焦的这样一个过程。那这颗新镜头还支持索尼的呼吸校正功能，可以有效的解决在对焦的时候画面边缘的这种放大问题。那至于防抖效果，索尼宣称它可以跟一些带机身防抖的相机进行协同防抖，获得更好的防抖效果。但问题是只有这几款相机是支持这个功能的，而且它们都是全画幅相机，那这颗镜头碰巧它又是一颗半画幅镜头，所以这就很尴尬了。那我也用我手上的设备做了一些测试，我的结论是它装在 E10 Mark II 6000和 FX30 上的防抖效果跟一代没有区别，它装在10000上的防抖效果确实会好那么一些，但是也没有好到让人觉得非常的惊喜。所以我认为这颗镜头不太值得你因为防抖去升级它，更多的还是要考虑我前面说的那些升级点。作为一个视频创作者，我其实还是挺喜欢这台相机的。那我最近去台州玩的话，不是台州，是台州，都一直在用这个相机来拍摄，因为它的体积要比6000还要小很多，非常适合在户外拍摄。而且买它的话可以让你再省下一笔钱来买一颗更好的镜头。那唯一的遗憾就是它在拍 4K60 开增强防抖之后，那个裁切比较严重，那这个问题可能要等到 ZV-E10 Mark III 来解决了。那我后边也会制作关于这台相机的一些新手向的内容啊，比如说使用教程或者说是镜头推荐，那如果你对这些内容感兴趣的话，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那制作今天这个视频也花了我很多的时间啊，如果它对你产生了那么一些小小的帮助的话，也请帮我投个币、点个赞啊，分享一下啊，非常非常感谢你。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感谢大家观看，我是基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